好，现在我们来采访一下试吃唐扬鸡的心得。这当然，右边其实它的那个肉的那个 Q 度是有的，左边的 Q 度。学习一下怎么样当试吃员。我阿妹，你刚刚说什么 Q 度 ？Q 度，还有右边的部分汁度，肉比较会有 Q 度，比较有像那种那个土鸡的那种口感。哦。左边的肉会比较柴一点，虽然有点像肉筋这样、是是是，不太一样。Q 度柴肉筋，所以以后讲话就是要有这些专业的术语，也不用，才像是个专业的试吃员。来，我们访问张经理，他不给。好了，我自己。右边是我们的吧？好了，这个就是唐扬鸡啊，唐扬鸡我还没有吃。哎、欸，有蚊子哎、欸，有蚊子哎、欸。鸡会比较新鲜。哦。因为我们的这个都太大了，这个又超过一下，这个可以。真的很大块，真的很大块，你就把它吃完吧，不用想太多。你吃完了吗？嗯，好。唐扬鸡非常的好吃。那就好吃而已吗？没有什么什么 Q 度、柴度什么其他专业术语吗？我现在在学习。右边的肉质更有 Q 度，更有 Q 度。左边好像肉比较没那么好吃。所以试吃唐扬鸡就是要吃的是 Q 度。懂了，真的不太我，因为我现在还在学习怎么试吃，啊、就这样子吧。唐扬鸡也是右，我好想吃哦。对。